各位观众，大家好！你可以，今天我要拍新手教学系列，飞掉。拍新手教学，所以你可以按创造这一边，过后你还想要选择新世界，这个你下面这个不要按，你按这个随机产生，你按下去。过后这边是改你要的世界名字，这边是改你要创造还是生存，这边是要改你的难易度，比如说和平就和平，简单就简单，普通就普通，困难就困难，这样。这个就是打你要的种子嘛。我不要加这个，我已经创造一个了，进去了。你就进了一个世界，那如果你们不会做工作台，你们可以找随便一个木，橡木啊、白桦木啊，这个是叫杉木。杉木怎么慢慢放？你可以徒手打。这个就叫杉木。你把一个东西放在上面这边，你按这个，放这边，放。它去做一个工作台，你这样子放在下面就可以做东西。你再打多一格或者是2格这样，你可以做4个木材，然后可以做木棒，也可以做很多，有木棒就可以做很多。你看啊，这个是斧头，把这个放在这边就是镐，这个拿掉就是锄，放这个就是尖，这个就是铲，还有什么高枝有什么？哎呀，装备的话呢，你可以去挖钻石或什么，所以你先做一个家先。新手，如果你是新手的话，你可以随便做你的家。所以，我不是新手，我是老手，所以我要教你们。家，这样谁可以随便乱做的，哪个我的家，管他这样多，随便去找一个山洞来住，随便找一个东西，这个就是我的小屋子啦。这个叫什么经济台的，你可以这样放。你要做什么，你这样子放。有镐子可以挖石头的话你就可以挖铁的话就可以挖钻石的话可以挖黑曜石。过后你可以拿去挖黑曜石，你可以做一个地狱门。如果你不会做地狱门的话，你就是要这样子做的哦。因为我还没有黑曜石，我刚刚进入了嘛。这样子1、2、3、4个这样，够1、2、3，好像不用这样高吧？你要几高就给你几高这样话哦，看要几高，如果是刚刚好的话就没有问题。差不多这样子哦。太高了，进入你到地狱，
你进入地狱，你就不算是死，你就是在地狱里面跑。所以你会了，请分享留言，谢谢你。所以我现在有石膏，我去挖铁，这里刚刚好有铁，你就可以挖铁。你可以挖铁，你可以挖铁，你可以拿去烧。如果你不知道龙族怎样做的话，请拜托你看下一集，谢谢。